我是记者郑南一。世界前夕，我市某路段突发车辆连环追尾事故，目前我正第一时间赶往现场，为大家报道。我丈夫的好兄弟死了，快左派！为了救他，死在这场车祸中，但我1分钱都不会出。老婆，陆硕为了救我，被钢卷砸死了。老婆，陆硕家里穷，你给我转点钱，我为他办后事。我现在要赶着工作，没有时间给你转啊。老婆，我知道你向来勤俭，咱们也不能不管他的好事啊。我的钱都在基金里面，得年后能取出来呢。取出来我再给你转。老婆，你向来不碰股票基金的呀？你是不是不想给我转钱？以前当了个假账户来欺骗我，对不对？看好了，现在拿不出钱，陆硕可怎么办呢？他的母亲重病，他的妻子怀孕9个月，他是家里的唯一劳动力呀。他为了救我而死，难道我就眼睁睁的看着我兄弟没钱下葬吗？这师傅可真冷血呀！这样的人怎么配当记者的？我呸！老婆，我知道你还有钱，对不对？你给我拿一点出来，好吗？陆硕是舍己救人的英雄，国家会补偿他的，用得着你操心吗？陆硕是舍己救人的英雄，国家会补偿他的，用得着你操心吗？喂，台长。好，我马上过去。矿洞那边有工人困在那儿了，咱们先去那边。张南一，陆硕是因为救我而死的，你是不是听不懂人话呀？如果没有他，你早成寡妇了。你不好好的在这儿没死吗？是陆硕救的我，他是我们家的恩人。南一，求求你，你不忍心看着我们的恩人连个棺材都买不起吧？对不对？你的钱就算都买了基金，你妈那边不是还有好多退休金吗？你就不能跟他先借一点吗？当然不能借啊！我妈的钱为什么要借给你？你有能力偿还吗你？我，你怎么能这样对待见义勇为的英雄呢？嘿，早就知道做新闻的人没有下限，没想到你这人都坏成这样了。老婆，我知道你是怕陆硕的家人会赖上咱们，但你要相信我，陆硕的母亲和他的妻子不是这样的。只要答应把我赚的钱的1半给我，我就跟你离婚，我保证不传你的生涯。老婆，求你了。离婚？你早就设计好了吧？喂，台长。赵南一，为什么不行动？你不用过去了。喂。嘿，别。够了！都怪你！你不是不知道，新闻最重要的就是时效性。现在矿区那边已经有别的记者去了，不用我了。你知不知道？会直接影响我的升级和考核。关系到陆家高校的生命和财啊！老婆，我这些年赚的钱都给你了，我只想拿出1半来帮助我救命恩人。我们夫妻多年，你连这都不肯，你难道非得让我净身出户你才满意吗？是，我不想再重复了，我就是要你净身出户。这女人真歹毒，人家就是为了救她男人才死的，现在她为了怕被人家赖上，竟然让自己的丈夫净身出户啊！夫妻本是同林鸟，大难临头啊各自飞。我看呢，真给我们女人丢脸。英雄的家人怎么可能会是是非不分的人？就是这女的小肚鸡肠，心思歹毒。就是自己是什么样的人，才会那样去想别人。这男的摊上这样一个老婆，真是倒霉透了。局长，尸体挖出来了，真是够惨的，这人都被压成肉饼了。大家让一让，我要拍一下现场画面。你这个女人到底是不是人？人家救你老公了，你居然还想着工作？真是个贱人！你怎么这么没人性呢？你要是我老婆，我非得打死你不可！是不是你爸妈死了，你也这么冷漠的拍摄？
我看啊，他爸妈早死了，钱就是给他爸妈买棺材用的。我看他爸妈也不是什么好人，不然怎么教育出这么冷血自私的女儿？骂人谁不会啊？你们口口声声的说陆硕是英雄，同情他，你们是不是也能拿出钱来啊？还有，你损坏的这个设备呢，是德国进口的，是1万块钱。怎么？你现在是微信还是支付宝转账？你这贱人，居然敲诈我！我看该死的人是你！不赔。好，我报警。陈南一，实在太过分了，你到底还是不是个人？当初你随口夸了句陆硕做的酱菜好吃，他为了让你开心，特意做了整整10坛子。不就是一些破酱菜吗？有什么了不起？在你心里，就是几坛的破酱菜，但是在我心里，那分明是兄弟的一片真心呐！你收了陆硕做的酱菜没吃扔掉，他明明知道你故意在羞辱他，他还劝我千万不要跟你生气。赵南一，陆硕不仅是你的朋友，更是你丈夫的救命恩人。就这样，你都不肯拿钱为他办后事，安置他的家人吗？就为了这点钱，你连良心都不要了吗？良心？良心跟钱比起来就是个屁呀！挣那点钱都不够我买化妆品的，一家老小都要靠我养，你装什么大头蒜？呸！这个从前呀，这个女人就是汉奸，就应该枪毙。我看不惯这种自私自利的年轻人，也为社会除了这个毒瘤。好，打得好，这种贱人就该打死啊！老爷子干得好，打死这个没人性的，像这种人根本不配活在这个世上。大爷，手下留情，大家不要拍了。我老婆只是为了逼我离婚，这样他就同意拿钱了。我老婆只是为了逼我离婚，这样他就同意拿钱了。我逼你离婚，明明是你自己提的。老婆，你看这样行不行？你先把钱拿出来，救济陆硕的家人。我同意净身出户，并且保证视频不外传。你作为记者，视频传出去肯定会对你不利。各位父老乡亲，人死不能复生，我们的最终目的就是让英雄的家人要过上好日子。大家行行好，都把手机里的视频删除吧，就算我求求大家了。看清楚了，我已经删了。张南一，现在你还给我转钱了吧？不行，我现在就要你在净身出户的离婚协议书上签字。要是你拿了钱翻脸不认人怎么办？赵南一，我们夫妻这么多年，我自问从来没有做过任何对不起你的事，你他妈不相信我吗？让我现在去哪儿给你拿离婚协议书？那是你的事儿，你签字我转钱。南一姐，打死你这个冷血的女人！南姐，妈，这事闹得越大，对我对陆硕才更有利。我不管你的钱呀是买的基金呢，还是买的股票，既然醒了，就赶紧去缴费。少说两句，小心又被人给投诉了。我就说，怕什么呀？投诉就投诉呗。什么东西呀？为了钱脸都不要了。哎，人家好心救了你老公啊，你是一点钱也不想补偿是吗？自己留着钱买墓地呀？老婆，但你要相信我，只要答应把我赚的钱的1半给我，我就跟你离婚。热度虽然起来了，但还不够。赵南一，你说台北的流浪猫能自掏腰包干了的？新来的助理你不熟悉，就能捐出10万块给人父亲治病。昨晚你是不是要联防？你在现场说的什么风言风语啊？领导，我很清醒，我一个字都没瞎说。你上级领导看了你网上的视频，要开除你，同行网红都往你这赶呢，还不快出去给我躲一躲！台长，你听我说。阿姨，您放心，间谍出去，我肯定会想办法。听着像是灵异的声音。来的正好，说不定我会因此一炮而红呢。疯了，简直是疯了！既然你这么不懂事，就别怪我不管你了。赵先生，是我没用，得了病。陆硕给我花了那么多钱，现在他死了。
乞丐要钱都这么不要脸了吗？现在乞丐要钱都这么不要脸了吗？我这老太婆求你，就当这钱是我借的好不好？你帮我们度过这次难关。等陆硕下葬后，我就是去卖血也会把钱还给你的。好了，阿姨，你这样我受不起的。还有，你如果想卖血的话，你现在也来得及。我求求你们，别求我，你去找他。我说了，只要他在离婚协议书上签字，我马上就给他转钱。嫂子，我求你了，我把孩子生下来，我也去上班，然后尽快还你钱。嫂子，我金针说求求你了，你这么有能力，肯定会帮我们的，对不对？你们这一家子想钱都想疯了吧都！家人们快看，这个呢就是著名的记者赵南一。没想到她居然是一个见死不救的冷血女人，就是她，为了钱居然不顾别人的死活。家人们，快好好看看她这个恶心的嘴脸。我签。既然觉得我是个累赘，我现在就签，还你自由。既然觉得我是个累赘，我现在就签，还你自由。早这样不就好了？你看清楚，我净身出户，这样你满意了吧？我很满意。其实啊，我快甩开！今天我要打死这个贱女人！这个贱女人是真该死啊！这是我送给你的花纸和寿衣，你看看还满不满意？他肯定满意，毕竟他马上就要用到了，看你就是早死。本来是让我女儿吃的鸡蛋，现在便宜你了。他就应该早死。很好，我很满意。既然你让我这么满意，我就要回一份大礼给你。什么大礼？张天一，你别给我整这没用的，你赶紧给我转钱！常南一，离婚协议我签了，你让我净身出户，我也做到了，你还想耍什么花样？这么精彩的视频，你要让大家看一看的，看完之后就知道我玩的什么花样了。到底是什么样的视频啊？我还真想看看呢。我刚才看见好像是事故现场，可惜手机屏幕太小了，没看清。莫非这场事故还另有什么隐情？不管这视频是什么，我绝不能让它播出来。张大一，这都什么时候了，你还整这些没用的？为了这么点钱，你非得把陆硕的家人逼死你才满意吗？没用的东西，那你抢我手机干什么？心虚啊？我心虚什么？不心虚，你就让大家看一看呀。看完之后呢，顺便评评理，我这个钱呐，到底该不该给他转？我知道你一直看不起我，一直想跟我离婚。在我没开货车之前，我也是有体面工作的。你说我们两个很忙，没时间顾家，那我就把设计院的工作辞了，照顾。闭嘴吧！设计院的工作你根本就胜任不了，就算你不主动辞职，有一天也会被开除的。常南一，我知道你打心眼里一直觉得我是废物。可你知道我们的设计院有多么官僚吗？我居然咱有能力，我又能怎样？我放下脸面去开货车，还不是为了咱们家能多赚点？我有什么错？当初我去开货车，我什么都不懂，是陆硕手把手的带我入行。你非但没有可惜，你还嫌弃他笨，你还说他早晚要出车祸。现在他为了救我死了，你现在满意了是吗？赵南一，你怎么能这么恶毒？赵南一，你怎么能这么恶毒？阿姨，你也相信这种话吗？赵记者，我家小硕活着的时候，一直把你当偶像。他还说，等他和小晴的孩子出生，将来也会像你一样当记者。我怎么觉得赵南一这样的知名记者，应该不会说出这种咒别人死的话来吧？也是。其实我之前特别喜欢他的，
又干练又有气质，而且还特别有爱心。我觉得他也不可能说出这种话的。当初爸出车祸走的时候，是陆硕出人出力，几天几夜没合眼帮助我们。现在陆硕为了救我死了，你却这么冷血无情，忘恩负义，我对你太失望了。大家评评理，这样的一个女人，适合当记者吗？林毅，你少在这儿记起名分，别忘了我是记者，论引导舆论，我是专业的。赵南一，你是个记者你就了不起吗？你是个记者就能颠倒黑白，见死不救吗？你这样对得起陆硕，对得起他还没出生的孩子吗？差点被这个贱女人给糊弄了，真是太恶毒了。原来他爸爸是出车祸死的，看来这真是报应。什么样的父母啊，养出什么样的崽。你的父母能养出你这种女儿，我看他们早死。我甚至都觉得他的父母死于车祸，那是活该啊，都赔他们了。就是啊，不然要是知道自己闺女干出这种事儿，气也得气死了。